大家好，我是 PE 克宁，国际桌球赛事的好朋友。本赛事为2023国际桌球杯四岁组男单赛 ，AKA 国手与素人之战。好的，废话不多说，让我们继续看下去。时间小就过去了，又搁被公再会哦。你那是看有介意，订阅有搞到就会去。我是 PE 克宁，国际桌球赛事好朋友，咱们下期见，拜拜。